大家，我是米多，我们现在来到瑞士了。大家，我们现在这个雪，对，应该就是他们来这边吃饭了。我们现在来住英特拉肯德青年旅馆，它就在火车站的旁边，一步而已，超级美的。有这是阳台，真的是哇！这个景好美哦，超赞的，哇，超漂亮，真的，哇，好开心，而且那边就是超方便，隔天要把它拆下来，很舒服哎，很舒服，开心死了！天哪，这是瑞士的美景，跟花一样。我们来吃起司锅了，好吃，一定要两人份以上。OK， 它会附面包。那面包呢？就是他刚刚示范一下。他说 with confidence， 但是面包看到就是很烫哦，好像很烫。有我们刚刚吃完起司锅了，起司锅。我们吃第一口都想说，苦苦的，苦苦的。对，然后我们就在怀疑有没有酒，就去查了之后发现，就是起司锅其实会加白兰地，所以就变成我们根本没办法吃完，因为酒味太浓了。所以就是，如果不喝酒的人可以考虑看看到底要不要吃。对，大家早安，今天是第四天。第四天，我们今天是一个爱的迫降之旅。我们今天呢要先去布里恩兹湖，就是郑赫先生弹钢琴的地方。然后晚一点之后呢，会去那个桥，有一座桥是孙艺珍的角色想要自杀的地方。Let's go， go go， 我们要搭103，然后搭早上8点的车。咕隆咚，晕车二人组，听了兴奋的迷妹，我们到了，郑赫就在这里，这里，看看这个美景。这里怎么了？郑赫在这里弹钢琴。哎，渔民哎，渔民都看过了。他在这里弹钢琴。朝圣者，朝圣者，赶快去卡位这个平台，真的超美，赶快郑赫在这边弹琴。可以帮我摘一台空拍机的，看这个角度过去。你自己花钱。这里有个疯子啊，瑞士公安局，他是古龙龙小组的一员。把他推下去，把他推下去啊！班长踢下去，假装钢琴，快谁帮他踢一个？我是他的钢琴。这是能够为你舍身卖命的朋友。抱歉，我刚腿开，打开。这个景点直接排2小时。我们现在要去第二个点，第二个点呢，就是在片头每一集都会出现的，就是后面的这一栋，但我们要去到它一模模一样的那颗镜头。等会见。我们在路上都看到超级美的小木屋。就是这里，就站在凯特站的地方。我们觉得就是这个点了。是，我觉得是这个。我也觉得就是这里。大家一起来分析看看。我们布鲁里恩兹湖的景拍完了，我们觉得最好的就还是真是要早点起来，因为这边其实也是蛮多人要排着要拍照的。因为我们离开之后就有2-3组人就过去码头的，所以推荐大家早起，下午人会比较多，有可能要排队，可能会拍到大家卷小。下一个点要搭应该2小时的公车，对，超级久，但是在英特拉肯对面的另一个湖。我们现在呢要去到那个桥，就是市里要自杀的桥。它其实要搭蛮远，从英特拉肯先搭21路公车，然后搭到现在这个，再搭7分钟的公车，没错，然后再上山。那这个21路公车，我们今天礼拜天来，对不对？对。时间表的话，1小时只有一班，所以大家就是要再看看那个时间。我们搭到山上了，刚刚山上整路上是那种之字形的公车，然后左右风景都非常非常漂亮。下了公车之后呢，走一下下之后，前面就是桥了。从这边，这个桥的景点就它可以观看整个图恩湖。我们刚刚领了门票。Okay, I ask you. 这一趟票一张，一个人是8法郎。
然后一定要领现金哦，它不能刷卡，所以大家记得上来之前要先领好现金。Thank you. Bye bye. Have a nice day. 谢谢。我们终于走在这个桥上了。大家看看左边的风景，天哪，超级美的。这个点就是这啊，是孙艺珍当时站的地方。推算过来是这里没错，因为下面原本是有一条河的，但现在冬天所以没有河了。然后正正的看去湖，还有山，这河的美景，大家快来踩点哦，超美的。这个点就是玄彬所站的位置，这整座桥应该都是。这边的点蛮好拍的，就是可以拍得到湖，而且刚好没有缆线。另外一边呢也有房子，大家找没有缆线的地方。人比较多的话呢，其实吊桥还蛮晃的，像我现在就好晃了。好，我们现在要等着，等下去策马特提，然后呢，我们在青旅吃午餐，而且我们发现超级好吃，就是我们点了绿咖喱肉酱的意大利面，很好吃，大推，就在因特拉肯旁边，火车站旁边。策马特了，然后策马特现在人超级多，那我们来的路上当然那班车也超多，但还好我们是买头等舱，所以我们还有位置坐，不然二等舱是完全一个多小时都是用站的，真的超夸张的。但是马特洪峰真的超级近，超级近，这个就是马特洪峰了，是不是跟巧克力嬷嬷一样样？就是它。我们现在要去一个点，希望可以看得到夜景，走了。那个切割的冷线根本就一模一样哎，爬了一个阶梯，我们现在去到一个山上，好，山上就可以很清楚的看到夜景跟马特洪峰。马特洪峰超明显的，但凡是马特洪峰的对面都一定会有像这样的人，三个拿着巧克力在拍马特洪峰的人。这条路上面的马特洪峰都超级明显，超级漂亮，推荐大家。各位，这里真的超级美，快看看这个夜景。算是车道边，但它真的审美大推，推到不行，这个夜景超级美的，我的天哪！马特夫，再来看看夜景，是不是超级美？这里走就是北侧。